有客户说他家里突然没电了，比较着急啊。现在天气已经比较晚了，我们去给他看看吧。现在家里没有电是吧？看一下这个保护器，看这边好像已经跳掉了，我们把这个按进去，给推一下。好，一推，这边全跳掉了。这个可能是哪里漏电短路了啊？那我们把这边把屏幕推下来，再把这个推上去。好，不跳了。然后我们一个个的来调一下。现在开了，这个可以，这个也可以。这早都该灯亮了嘛。好，这个一推上去推掉了，把这个拔掉，再把这边推上去试一下，可以。这边也可以。好，现在看一下啊，现在家里哪里没电？这个房间有电吗？灯开一下，也不行，没电。但是这个厨房间有电了啊，这个房间也没电。那哦，那我去了洒水了。客户说一个茶杯掉了。丢到线了嘛。哦，看到这个插座里面好像有水啊，那是可能是这个插座有问题了。把这个插座给它拔掉。看这个插座好像在这个床的后面。对，拖一点点，拔掉。看看推上去行不行了？好，可以了。再试一下，耶，这边也可以了啊。这边也有了吧？这灯亮，电视也亮了。好。哦，来了，哎呦，现在了。好了啊。啊，电视机来了。就是这个水啊，倒掉了，哎，然后可能就是水进到这个插座开关里面了，所以说这个就短路了，漏电了。插座拔掉，然后把这个插座拿出来，这时候用吹风机啊，把它吹一吹，就是这个里面进水了。啊，这个是湿的。嗯，进水了，你看全是水，全是水珠。然后用吹风机给它加热一下，吹一吹。干了，现在我们插上去试一下。好，好像不跳闸了，这边只是灯也亮了。好了，可以，就是下面这个茶杯。啊，这。